来自安徽赵老板寄过来的奥迪 A6L， 说被别的厂修完后开了半年，逐渐异响到爆码。话不多说，上平台可以听得出比我家二大爷的拖拉机还响，没有数据流。读取一下爆马达位置不可信，电脑版无腐蚀无水渍，机身轴承那么小，可以得出机身进水生锈腐蚀导致方向机爆码。让我们的师傅直接拆开来看看，可以看到磁铁已经生锈，让我们来听听轴承的声音。现在问题很明确，让师傅直接拆下处理零件。里面也生锈了，大里面那个轴承没事，那就好办了，让师傅打磨即可。好了，你别说。磁铁也打磨后，发现腐蚀的有点严重。为了能让赵老板开得长久一点，选择从隔壁老王车拆个好的下来。轴承响可能盖住了丝杆，出现异响的问题，得好好检查。万幸丝杆没有磨损，零件全部处理完毕，丝杆也换上新的钢珠。让我们的师傅把方向机重新装起来，打上新的黄油，让赵老板打方向的时候更丝滑。再次测试还是没助力爆码，不用慌。刚才我们看了电脑版没问题的，机身也处理好了，那就让我们重刷过数据就好了。看，数据刷完后助力回来了，也不爆码了，异响也没了。让我们拧回球头，装上防尘套。修复完毕，感谢赵老板的信任。